顿悟和见悟啊，好像是很多人都懂，好像也实际上啊，大概多半的人是不懂的。这个顿悟这个名词啊，是非常的这个吸引人，也非常的动人。我在美国啊，我遇到过好多次，美国人，他们希望我给他顿悟法门，他说一次一下子开悟了多好，要打坐了要做什么了，这个实在是啊，他没有这么多的时间呢，来这个磨在打坐上面去，所以他希望我能够给他顿悟法门。他觉得这个顿悟法门的好像是，好像是这一下子给他以后，他马上开悟了。我跟他讲，我说很抱歉，如果有这样的法门呢，我先用了。这个到现在为止我还没法名，到现在为止呢，禅宗还是没给我看到什么人用了这个方法。好像是说，把这个顿悟这样东西，做成一个丸，一个药丸，然后呢，给你一吞下去，马上就开悟了。或者是呢，像打吗啡针一样的啊，所以你要开悟啊，没问题。我有个东西，这个给你一打针呢，你就开悟了。或者是呢，像针灸的那个针一样的啊，所以你哪一个穴道啊，一针呢，马上就开悟了。这个都是顿悟嘛。我说很可惜呢，到现在为止呢，还没有人发现呢。不过，我讲悟啊，是有顿悟，是有见悟的，所以。顿悟呢，因为是根气深厚的人，他也许从来这一生之中啊没有修行，可是呢，一听到一句话就能开悟的，在我们中国禅宗的历史上啊，我们只发现了一个两个人，那么其中一个呢就是六祖慧能大师，他听到。有人念《金刚经》，《金刚经》里的两句话，就因无所住而生其心。人家诵经，听到这两句呢，那诵经的人并没有开悟啊，可是呢，慧能大师就开悟了。那么这个在我们中国啊，历史上像这样子的人是不多的。那么我们再讲啊，见悟是什么一回事啊？见悟与顿悟啊。本来啊，在经典里边讲到的呀，所以直接啊，不经过小圣，比如小圣就是阿罗汉了，不经过修小圣的法门，而直接呢，一开始就修大乘法门的，这个叫做顿根的众生，就顿根的，就是顿悟根基的众生。那么这种人就是啊，修的顿悟法门。另外一些人呢，他是要从啊四圣谛八正道，也就是从基础的小圣的法门、基础的法门呢学起的，慢慢的修，像修五停心观呢，像修啊这个八正道里边的呀，就是定的里边就是五停心呢、十念住啊。这样子的修持、修行法，修慢慢的修，然后呢，小圣修成功了再修大乘法，这是一生一世的修炼，那个叫做见悟的众生，所以是累世的，所以开悟啊，我们也可以这么讲，凡是我们都是在一接触到就是接触到大乘佛法的人，都是顿悟根基的人。都是啊，顿教法门的众生，因此我们中国的佛教徒应该很高兴的，每一个人都是啊，是顿根的人，都是啊顿悟根基的众生，我们呢都可能的顿悟，所以呢，如果根据这个观念呢，我们要知道，这个顿和见，只能够说。从它的结果来讲，
悟啊，也有啊，渐渐的，渐渐的，但是呢，也有一下子就开悟的，一下子开悟的我们叫顿悟，那么渐渐渐渐的开悟的，也可以叫它顿悟，也可以叫它渐悟。那么渐渐开悟的有人呢，自己开了悟还不知道，在佛的时候就有这种悟罗汉呢，自己慢慢的修，慢慢的修，已经开了悟了，已经证到悟罗汉了，他自己不知道，就问释迦牟尼佛，释迦牟尼佛说：“你已经证到悟罗汉过了，你已经开悟了。”嘿，奇怪，他自己不知道，为什么？因为他的烦恼是渐渐的消，渐渐的少，渐渐的变成没有，只有从释迦牟尼佛谈话的时候啊，第一佛有神通，能够看得出来；第二佛有智慧，能够判断他是不是啊已经开了悟了。所以像这样子的人，就是见悟。这见悟跟顿悟有什么不好呢？我想是一样的，能够有开悟就是好的。有的人呢叫做见修而顿悟，有的人呢顿悟以后还要修。顿悟以后，你不能说顿悟以后就不修行了。你还没有成佛，说顿悟成佛啊，并不是真正的成的圆满的佛，而是对佛性成就了，而且已经呢了解的佛性是什么的人，这叫顿悟成佛，并不是真正顿悟以后就是跟佛就是完全一样，佛的智慧跟佛不是一样的，所以是呢顿悟以后还是要渐修。所以说不要这个既叫做什么顿悟啊见悟，能够修行就很好。